不要害怕，不要害怕。我会对你很温柔的。我要带个女孩子回去，今年过年我来做准备。你如果带我这样的回去，估计你会被打死。这个女孩子什么意思？花花兮兮的。那倒不至于。啊，你说是不是？你身上的纹身是他给你们的？他把你带坏了。我操，转音这么好，无敌，无敌！我操！去镜子那里看一下。我注意到你刚才的眼神跟你平时的眼神完全不一样。怎么啦？刚才眼神怎么很犀利吗？对，平时的眼神有一种清澈的愚蠢。Oh no！ 清澈的愚蠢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这些粉丝形容真贴切呀。对，刚才的眼神就是感觉很专业。对。看，有没有被我征服？有。哎呀，你是因为什么用我的照片做地址啊？别划走，有彩蛋哦。听实话听假。听实话呀，肯定是。好看。啊，真的吗？哎呀，那假话是什么呢？没得假话。那嘴来呢？你居然能上来？他们知道那个Hello， 这个马上就好了。你是那个传桌子上的红酒是留给你的。传说中的那个超级厉害的那个蛙牌是不是？不用。哎呀，终于见到你本人了！哎呀，不知道能不能有幸跟你吃个饭呢？彩蛋来喽！都是杭州认识的新朋友呀，忙完一起干饭很开心，还有粉丝哥哥的壁纸，都是我呀。